哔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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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嗨，皆さん，我是 BB， 今天要继续来聊聊影宅156话的剧情。本集算是帮上一集做一个收尾，然后有一个上次就很想提但忘记提的点，在这一集比较明显一点点，让我有点推测了。那么到底这一集发生了什么大事情？爱德华又将会做出什么样讨人厌的事情呢？在没看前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才不会错过更多动漫影片呢。延续上一集的剧情，凯特跟艾米丽可搬进了戴星组的居住塔。这间房间从今天开始就是凯特的房间了。凯特觉得两个人住这么大间有点寂寞，接着沉默过后问艾米丽可那样做真的对吗？时间回到安东尼出现的那时候，凯特激动地问他爱德华竟然告诉芭芭拉了吗？安东尼接着说芭芭拉有多可怜，有多爱克里斯托弗，不能想象他会暴走，没有办法活下去，如果没有凯特的协助，迟早是会坏掉的，所以凯特才会用玫瑰能力帮助安东尼假装成影家人。可是这种做法只是在践踏芭芭拉的心意，这种治标的方法让凯特不禁双手紧握。不过艾米丽可这时说出了自己也想救芭比，凯特明明就知道执意救芭比会让自己的评价下滑，但还是请伊芙琳继续治疗芭比，因为凯特的请求才让其他人也愿意帮忙发声。他们会获救是因为大家都想要拯救他们。艾米丽可觉得我们可以不用这么悲观，只要他们现在状况有在好转，就值得开心了。就在这时，有人敲门来拜访了。艾米丽可去开门之后，兴奋地转过来，原来是大家都过来看看凯特搬新家了。其他人开始说起房间多大，要一起收拾才可以，或者说凯特有多厉害，竟然能够把芭芭拉救回来等等。凯特心想自己在不知不觉中有了这么多的同伴，在大家开茶会的时候，他要默默地想，如果不是安东尼的帮助，自己肯定救不了芭芭拉。虽然不知道他为什么会知道大人的消息跟他的目的，但要反抗大人洞的话，或许还是需要他的力量。而此时另一边的安东尼正在熟悉的老地方，一切正中他的下怀，说凯特会更加依赖自己，而接下来就轮到爱德华了。此时大人洞的地上流着鲜血跟葡萄，3楼的大人们正用看蝼蚁一般的眼神看着地上，而且索菲还擦起了嘴巴来。约瑟夫则是在听完报告后跟爱德华说了声辛苦了。跟爱德华报告的一样，他们收到很多人的证词，托马斯擅自公开黑灰能力情报不可原谅，而且他还打算要栽赃给爱德华。原来是托马斯流着鲜血趴在地上，一只手还断掉了。3楼的大人差点就被托马斯给骗了，因为托马斯收买了一堆2楼的人呢，打算要统一口径。他们表扬爱德华，同时也说外部人员也很欣赏他。爷爷也久违的发声，问了他外面怎么样。爱德华开始拍马屁，岛上居民有多崇拜影宅等等等。约瑟夫要爱德华像以前一样找出优秀的影家人就好。爱德华表示自己已经准备好了，明天一早就会前往儿童洞进行受邀结束。以上就是156话的剧情。这一集基本上印证了我一直说的一件事，也就是安东尼到底想了有多远，有多心机，所有的一切都是他算好安排好的。凯特这一集已经完全掉入他的思维当中，想着自己或许需要安东尼的帮助，如果再接着接受安东尼的帮助的话，恐怕就要变成他的棋子了。但也还好，凯特不是那种智商不在线的主角啦，所以还保有一个怀疑的态度在，不用到太担心。不过另一边要开始搞事的爱德华就不一定咯。安东尼所说的下一个就要轮到爱德华了，意思应该就是下一个趴在地上被解决的就是爱德华了。毕竟爱德华如果被干掉，接下来会轮到谁接管呢？大概率应该会是在这一次也有功劳的路易斯啦，因为2楼的住户几乎都被托马斯给收买了，等于2楼是要集体欺骗爷爷的意思，所以就算他们没有受到什么惩罚，评价也已经下降了。所以虽然路易斯只是一个新人而已，但也是比其他人更加有机会可以当上管理者，而只要他当上管理者，安东尼就完全控管儿童洞了。现在就是看爱德华下一集要邀请的对象是谁了。我自己个人是觉得被邀请的对象一定就在伪图里面啦，而且总有一种将会是路易斯的感觉，毕竟路易斯在影宅当中的评价一直都很高，其他人除了帕利克跟贝拉姐妹之外也有可能，因为有的当过带薪组，有的还在当班长，虽然不知道这一段混乱的日子到底是怎么报告的啦，就只希望大家喜欢的角色不会被拿出来刀了。你们觉得谁会被选中呢？或是不想要谁被选中呢？欢迎在底下留言告诉我哦。另外，为什么只有这几组影家人来到现场呢？应该是因为救护班现在还是非常忙，然后老公还躺着没有办法移动的关系吧，不然乔恩应该是会直接敲完门跑第一个才对。
那这一集还有一个我想说的地方，那就是安东尼挂在胸前的到底是什么东西？之前看到的时候啊，一直觉得那可能是什么笛子，毕竟形状看起来蛮像笛子的。不过这一次拉近看之后，可以看得出来是一个瓶子，而且里面可以看得出来呢是装了黑黑的东西。比较直觉的去想，可能会是克里斯托弗的黑灰啦。毕竟如果他对自己的主人还有一点点心的话，把主人的遗志啊留在身上也不是不可能。不过感觉安东尼其实没有很爱自己的主人，所以搞不好这是一瓶可以解决隐宅的东西也不一定。只要隐家人碰到就会被变回原样之类的。通常这类型的作品啊，到最后都会有这种发展，虽然很老套啦，但一定会有人研发出一种东西，然后是对主要敌人的弱点，一定要想办法传达之类的。不过隐宅尴尬的是，好人坏人都有隐家人，所以里面装的应该只会是克里斯托弗吧，只是不知道是纯粹的黑灰还是活的而已。另外这一集还有一个最恐怖的细节，那就是为什么索菲在这个时候要擦嘴巴呢？大家要知道索菲的能力啊，虽然还没有正式公开，不过基本上会是跟嘴巴或吃东西有相关的，因为他很喜欢吃黑灰，又喜欢研究黑灰。那么他到底吃了什么东西要擦嘴巴呢？看着手帕上面的鲜血跟地上断手的人，我觉得应该不难理解啦。这一点如果不是看彩色版，我想应该很难看出来。我第一次看的时候是看黑白版，还没有发现，结果一看到彩色版啊，整个鸡皮疙瘩都起来了。因为这说明了什么东西呢？隐家人是可以吃人类的，直接从隐家人占据活人偶的身体上升到另一个境界，伤害从一个人变成可以去伤害别人的概念。那么到底那一场进宅的灾难，是因为没有办法合二为一，所以少了很多人呢？还是那些多出来的人都被爷爷他们给吃了呢？这点就留给大家细细品味咯。那以上就是今天的影片，如果喜欢今天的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按个喜欢再分享出去。那我是 BB， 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